美东时间，美股又来到了周末，先提前祝兄弟们姐妹们周末愉快。那么我们就不废话，直接进入主题。首先，我们先简单来复盘一下周五的行情机会，接下来再来展望发掘一下，看一下下一周哪些个股存在机会，或者说到底还有没有机会，特别是对于当下，因为指数是越来越接近高点，但是就是迟迟不打高点，恐高的心理，恐高的阴霾，或者说做空的思想，什么都有。当然在指数没打高点之前，不管是多空都很容易出现亏损，特别是超短线行情。我们可以简单看到周五纳指表现，这个是盘前灰色这个位置稍微低开拉了一点，快速砸下来，当然走了一个 V， 但是 V 上去后冲高无力后也是缓缓加速往下探，也就是尾盘往下探了，意味着它是低开后应该是获得了一定的短线支撑后往上 V 了一下，但是往上 V 后又遇到了压力，继续往下探，说明当下的市场其实往上攻是很吃力，但是往下走似乎比较顺畅。我们可以看到5分钟，我大致画一个可能就会清晰了。也就是说纳指5分钟，我这个位置我以蓝色中枢第3个沿着水平线画支撑，我们看一下是否有这种规律性，特别是对于下一周，可能这种规律性就会很显而易见了。从高点位置下来，这个位置5分钟，这里是第一次破位，这里第二次了，第二次，也就是死叉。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周五低开到这里526是不是支撑点？往上，当然反弹遇到压力，这里还有缺口，再次往下，当然短期支撑只能看一次，千万不要看2次。换言之，如果以它为例，下一周看到哪里？下一周下一个支撑点，假如这个位置上去后，因为这里已经破了，原来是支撑已经变成压力了，所以下一个你就要看这里了。上一次这里是有过的，我们稍微放大，你就会感受到这里 bad 支撑点，好像我记得喊过，应该是喊过刚开盘扩的，因为这种机会点还是挺难得的。对，喊过一开盘 9.28 刚开盘，纳指基建的526，为什么说是526？为什么说我们说要经常拿着软件是有标准的？这个位置支撑点，我稍微移过来，兄弟们姐妹们可能就会看到了，这个位置就是 526.53， 第一波支撑点的时候，所以廖老师说的是526附近，保守的524就不可能了，因为526就直接上去了。期权日内就不用说，周五发本周肯定是日内了，这就没有任何怀疑了。其实盘前也发过，被动时间3点20的盘前发的是什么？是3倍做多纳指破即走，日内支撑放73缺口附近破即走，那么这个位置是不是破了？破即走，破了，所以反弹。空头敢不敢做不好说，但是这个位置你肯定走了，破即走。所以对于下周而言，我们可以看到，我以3倍做多纳指来看，这个位置说实话，下一周而言，你可以看到是不是破了？也就是说，整个通道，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支撑，这里有，所以这条通道是有用的。但是这里是跳空缺口，已经破下来了。所以上去再下来，所以不急，意味着下一周应该还有低点。那么支撑放在哪里？以3倍做多纳指为例，支撑放在哪里？自然是往下找，可能最近我先找2个最近的，一定要注意画支撑的时候，一定要尽可能的连接更多的中枢，连接越多越好。我先隐藏一下，因为连接越多，
支撑越有用。这个支撑已经破了，那么我们就换成压力，就很直接了。这里画压力的时候，兄弟们姐妹们可能就会感受到了。我还是把这个先隐藏，支撑压力看到吗？这个山脉这个压力 74.92， 几乎看成精准到小数点去。所以为什么说拿着软件很管用？有时候喊到点位你不一定买得到，因为说实话要想精准点位是很难的，只能大概在一个位置区域。比如说这个位置 74.92， 你不可能是精准这个人。比如说你 74.5 或者74或者就75，千万不要小数点，太夸张。比如像 CRCL 这股票，不知道兄弟们姐妹们周五有没有赚到？这只股票堪称处于教科书式，真正的教科书式。我们是周五我不是喊了吗？但是说实话啊，按照点位不一定买得到，因为当时我说点位可能盘前就已经，如果盘前不买已经来不及了，因为稍微有点高开，所以周五 CRCL 肯定要搞。知道为什么说肯定要搞吗？这不是吹牛，知道为什么？前面稳定币第一股对于它我分析过，周二还是周三要搞了，周二尾盘了，加上这一次，如果是瞎猜，意味着瞎猜连续对2次，所以接下来你还认为是瞎猜吗？连续猜对2次，而且是精准到某一天去。前面连续关注视频的应该看到了 CRCL 这只股票，周二尾盘我说要搞的，现在是周五又要搞。为什么？其实很简单，因为它是稳定币第一股，它在当时是在1分钟，周二尾盘说的时候是1分钟刚好踩在支撑点，这是第一个。当时我们画的，我先移过来，因为数据太多了。当时刚好踩在支撑点这个位置，当时刚好踩是102，因为当时你搞已经是，先不说这个位置了，这个位置128上去后，咱们先看这一波都不到高点，再下来你看到第2次了，因为本身它具有炒作的属性，稳定币第一股嘛。其次在技术上它也刚好符合第一的属性，也就是说它减产，第一次肯定要考虑。而周五之所以需要搞，是它在5分钟第一次走同反。当然不学缠论，不懂什么叫做同反，但是不懂我也没办法，我只是告诉你它第一次形成同反，最后演化成蓝色多头。所以说周五肯定要搞，就是这样。但是还是前面说的，如果是真仅死盯的点位是没办法搞的，因为我打开1分钟会比较明显，死盯点位真是没办法拿到，是比较遗憾的，因为就差一点，死盯点位没办法。这里是高开了，跳空缺口高开，也就是说这个位置你110附近你不追根本没有任何机会，就意味着你天天错过。但是周五这种行情敢不敢追，又是一个大大的问号了。我敢打包票，肯定有一大半的同学是不敢追的，因为周五的行情说实话追还是挺紧张的。如果挺紧张追不敢追，其实你的操作也是正确的，因为符合你的交易纪律，懂不懂？你不要以为错过了不敢追多可惜了，你要知道你交易首先需要遵循你的交易纪律，不断的去反复的遵循，这样可能你会错过，但是你很少会做错。做错与错过相比，我宁愿错过不愿做错。做错需要出现比较大的亏损，错过最多是少赚点，所以一定要注意。我看廖老师应该是喊了，因为这种机会第一次是很容易把握住的，这个是3倍做多，这个就不用说了，喊了，真喊了。110附近保守了肯定是没机会了，这就不用说了。目标125 140，第一个目标实现了，140没有，但是从110到125也有10个点了，对于周五这种行情来说也是很不错了。当然因为它在30分钟
不是说错了，5分钟，5分钟第一次，所以打高点，下周是跑不掉了，就差一点点。它这个市值换手率虽然说比前面稍微少了一点，但是我估计影响不大，而且它的支撑点已经上移了，因为 K 线数量比较少，没办法，最直接的持有的，因为支撑点上移了，现在画支撑可能已经不好画了，最直接的。沿着这个黄色带，如果不出现，也就是说不出现这个，或者不出现一个下跌 K 线进入黄色带里面，那么你就不用考虑。如果出现了，那么你就考虑减仓。其次还有一种，之前我们说过有一个叫做警告线，或者是黄龙吸筹也可以。我们先用警告线，也就是说，我看一下警告线移上来点。也就是说，不出现这个粉色，最好是穿过这个绿色上方，不出现 ，OK， 不用找，你可以考虑拿着。5分钟超短线完全符合，也就是说上一次啊，这里出现，这里属于第一次金叉，这里第2次了，所以它这里出现红色 ，OK， 就要注意了。当然没有，我就不建议你追了，因为可能你已经错过了主要的上涨。可能接下来要稍微等一下，耐心，因为可能再往上，可能就是7、8个点或者10个点，稍微高开一下，你已经没有任何追的空间了，所以要注意。有股票需要分析的，也可以直接发群里面。喊单群是软件自带的，因为喊单目前我们正在测试，到时是发很多的，不要发出去你都买。挑你喜欢的，一桌菜有80个，你不可能每一个菜都尝一遍。当然也可以把你想问的直接发出来，尽量盘前问，因为盘前比较快一点，盘后问可能回复就没有这么及时。那么如何购买呢？喜欢软件的初期新手，首先注册账号，把官网 TodayChill 复制到浏览器，建议电脑操作会比较方便一点。然后选择 VIP 订阅，目前有2种模式，按月、按年、按月、按年。按年是买10个月就可以享受12个月，大概是8折。当然初期就新手建议按月就可以了。成长版、卓越版、大师版、国王版，每个版本都涵盖有喊单策略、喊单社群、AI 看盘软件、特色指标、选股报警、回测、进入股王版。特色指标在旁边这个问号鼠标放上去，就会显示你所对应的权限所可以看到的主图指标、副图指标、布图指标都可以看到。购买后首次入群，点击策略社群，会弹出一个，也就是弹出一个窗口，需要填写邀请码，只要输入对应邀请码就自动入群了，所有全程都是自动开通，无需任何操作。初期新手刚买入后，那么建议先把软件教程先看一下，指标教程也看一下，特别是软件教程，因为有些可能不懂操作，最好看一下。当然我们也可以同步下载 APP， 可以在谷歌、苹果应用店上直接搜索 TodayChill 直接下载，安卓也可以直接在官网点击安装包直接下载，都是同步的。接着我们先来看到特斯拉2倍做多特斯拉。其实对于特斯拉而言，如果光看30分钟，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基本上处于一个震荡，因为这里获得支撑后，这里所以为什么说要拿着软件画，一定要多画，支撑压力一目了然，上方没有压力你就不用考虑再追了。比如说这个位置压力点在哪？很近了，14左右，所以这个位置根本我不会考虑去追的，只有持有的卖出去，否则你要等它再次下来到11左右，11到10只，大概20-30的空间，这种才有操作的意义，否则就不用考虑了。从目前来看，特斯拉这个位置，因为2倍做多，这个位置已经反映出特斯拉了，应该处于一个震荡，所以下周不急，千万不要着急，下来再说，到支撑点再说。
特别是最好是进来，因为前面是你进来，跟我们前面说的这个铀矿概念，昨天已经说过了，不知道有兄弟姐妹是否买了？昨天说的时候 5.2 5.3 是不是刚好进来了？这是刚好进来，还有个小底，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前面喜欢小市值的刚回到支撑带附近，这个是周三还是周四了？稳健5支撑点是 5.2 附近，我看有同学是问了 5.26 当时在这个位置买了，压力点高点6附近差一点点，因为最高是 5.89。 当然这种小市值还有机会，为什么说还有？1 2 3 4 5 6 7 8下来第9，所以这个位置依旧有效，真是有效。最早是什么时候？6月12号盘中发的，喜欢小市值的是不是 5.2 到 5.3 支撑点？这个位置是我们当时画的，当时是多少段的？1 2 3 4 5 6第7段，目前上去了第8，再下来第9，所以下一周喜欢小市值的可以考虑一下。接着我们来看到另外一只，这个是我们同学持有的，他问感觉比较经典，我们可以来讲解一下，也是核能铀矿概念，这里显示了都是铀矿概念，核电铀矿，它这个趋势就比刚才的4个 U 就稍微强势一点，这个趋势说实话这种趋势没买的还真不好上车。比如说在这个位置点最近的支撑我能找到的可能就是大致是这个位置64左右，唯一能找到的我看一下，对，基本上大概就是这样64左右。我看先看压力点在哪里，还能不能追。如果小级别判断不出，没有压力了，打历史性高点，而且是连续登陆今日股王榜，看来这个位置如果不是激进追涨型选手，可能这个位置跟你无缘了。成交额是稍微弱了一点，所以刚才说了这个位置还真不好追，是不是？持股待涨倒是挺方便，拿着最简单的黄色这个位置没跟这里蓝色死叉都不用考虑，从这里经差以来支撑，这里不就支撑64，如果短线想上车可能唯一就是这个点了，64到63附近，63就是前面低点这个位置，往上先看70到72这个位置，70到72，但是说实话我就不建议追了，等它下来，因为这个黄色我看比较少，黄色越多支撑越大，黄色越少就没必要，千万别强行上车不太好。下一个太阳能源股，当然这个股同样跟刚才是一样的，压力12，所以你还不考虑追？显然这里还有缺口，所以显然是不考虑追，除非到9到 8.5 这个位置你可以考虑，不到就不用考虑了。下一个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这个问的也比较多，这个可能要冷静一下了，因为压力22压力突破了，我先把这个删除下，前面所画的压力点还没有重新回到前面通道，看来这个通道得稍微调一下，这个通道，也就是说这个通道可能要稍微改变了，因为目前这种形式我们可以看到压力太近，支撑又太近，所以操作的意义除了日内的话好像操作意义并不大。19附近19，也就是说下来你再考虑进入它里面，否则不用考虑啊。接着看到标普挺有意思的，竟然对着压力600，这里是598，所以我取整就是600。所以兄弟们姐妹们，为什么说要拿着软件是有原因的，这个压力你看一下是不是精准的不能再精准了，而且目前这个位置是准备往下死叉，看来下一周的行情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好把握，波澜起伏会很大哦。因为这种你要注意，它回到这个位置，这个下方就太远了，先是590这个位置，看来波澜起伏会比较大下一周，所以适当注意控制一下仓位。下一个就是英伟达，
英伟达这个位置就好把握了，到支撑点就考虑1、2、3下来137点几，137或者138再考虑，一定要等。而且英伟达我已经说过了，1到2天超短线，其他的不用想太多。下一个就是有同学问的英特尔，其实对于英特尔，它这个位置倒是其实很简单，它就属于一种超跌性的，因为一整年它基本上都是处于下方这个位置。我们稍微缩小图可以看到，其实这个压力点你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对不对？我画接近一点，这个位置这里上不去下来，这里都没接近压力点的突破接近，我们说过有这样，稍微接近触碰穿过回踩确认突破不了下来，穿过回踩确认突破，或者说直接跳空。很显然这种是走的一种最右，既然是最右，买它只能等下方捞，下方19，这里是 19.3， 接近下来再捞它，没有其他，这里的刚刚出现而已。也就是说下一周可能很多个股会有一个低点短暂性的机会，这对于短线来说其实还是很不错的。但是比如说像 Meta 这种，它就会出现一种向下死叉，所以意味着不到点位，比如说不到这个点位，我是不会考虑它的。不到点位千万不要追，千万不要强行上车，特别是周三要适当控制一下双手。好了，本节我们就简单分享，想使用软件，想进喊单社群，想选股报警的，那么直接打开官网，复制到浏览器，选择 VIP 订阅，选择立即开通，点击立即开通，开通后点击社群就直接进入了，然后同步下载 APP。iPad 与平板是跟 APP 一样同步下载，如果不想下载直接收藏官网就可以了。好了，本节就简单分享，最后祝兄弟们姐妹们周末愉快，下一周狠狠暴赚。